样的一个底气，让你这些民进党的高官，你有外遇了还在那边振振有词？卫福部今天正式的认证外遇是 OK 的，里面的一个秘书处的处长外遇车证，卫福部部长薛瑞元公开的表示说，这是一个私领域，他不会做任何的惩处。我身为一个母亲，我身为一个妻子，我不知道我们在中华民国我们的标准在哪里。如果你没有私德，你哪来的功德？如果你今天可以外遇大拉拉完全没有事，这样子一个状况之下，你哪一天要去拿个钱，那算得了什么呢？这就是腐败。我今天看到这个，我不但是难过，我痛心啊。在台湾你杀两个人不会死，在台湾你搞外遇大拉拉的说我长官说可以啊，王必胜升官发财啊，为什么不能搞外遇？今天全台湾一般的老百姓养家都养不起了，他怎么去搞外遇？因为你政府给他这些钱嘛，你给他这些包容嘛。